进元帅，大力两相啊！丈夫豪气冠牛斗，一心要报复兄仇。帐下儿郎千百对，他凭楚国放罢休。本帅心无明运，自责自寻。可恨平王无道，杀我满门，山起床头无姓孟，吴王其中寡谋为帅，前者大败楚军于汉水，今镇行直到阴城。闻得赵王派南娃大将前来迎战，岂能容他张狂众将官？有阵前去者啊！冤冤相报啊！
带吴国人马攻打楚国，千帆一战，囊挖元帅逃亡他国，十皇将军战死沙场，是俺杀之重围，不免渡过汉水，报与大王之道，就此马上加鞭。
是中错回去啊，杨未定帮子称哇，纪念率造福过招，打好山河做转差。错过离阵召唤再回，自继位以来，时常与吴国交战，可恨吴子胥背之弃义，逃亡吴国，借来边疆，与他父兄报仇，故也曾命大将南蛙前去迎敌，不知胜负如何。乃是奴婢在禅房龙门。遵旨，大王有旨，禅房龙门呐、啊。神隐去宫门候旨，随旨上殿呐、啊。禀旨。做甚呐？哎呀，大王啊！我从海边交了文章，兵兵不进遭火殃，茫茫逃走是荒唐。
那吾王若是应允了呢？纵然应允，定要夺我之兵，掌我之阵，叫代王低头称臣。那时些我楚国的江山社稷就恢复无力了。啊，言战言和皆非上策。啊，申请大王，你有何万全之计？以臣之见，倒不如假立阴臣，暂避相逢。无兵未至，故若弃臣逃走，这锦绣山河岂不毁于一旦？叫吾怎对先王与陛下也？啊，大王，今日用兵，兴兵伐纣，那都是君臣结于一旦，武功贪腐，取走兵州，借得兵来恢复社稷。
哀家蒙候，先王言讲，且惜满朝文武福报皇儿登基，自妻子息忠臣良将，国家大事得以依赖，闻得那伍子胥投到吴国，要与他兄父报仇，如今已兵临城下，皇儿早朝不知怎样商议，供我们此后了吧。启奏太后，吴国人马围困郢城，水泄不通，城池将破，代王请太后同奔别国，再图后举。快宣皇姑觐见。遵旨，太后有旨，皇姑觐见呐。
臣将他尸首好好陈列起来。好。且许阴沉一破，众将官有寻找平王尸首去找。好。降我楚国，又闹兵患，家家逃难，民不聊生。真可是，宁做太平犬，不做离乱人。来此一事南山，待我砍起柴来哟。
是贵人到了，失敬了。岂敢！贵人，你为何折腾？模样啊？是我保定大王逃出城来，不想中途被贼兵杀散。啊，乔哥，你再一次砍柴，可曾看见大王他等打此金那个？我再一次砍柴已久，并无一人打此金那个。
相举世狂冠，难道是我父兄的冤仇就不完人？好个下了这许多的余烟中，但不知那则坟墓今在何处？就在这了马台。
元帅，平王失守在此。下落，大王已平安逃出龙潭虎穴了。待我谢天谢压地，唐谢天地。大王虽然逃走，可战乱未必能消。那伍子胥为报他父兄之仇，掘开了平王的坟墓。将这尸首足足打了三百余鞭，这还不算呐，他还动用吴国的兵将，所到之处杀人放火，奸淫掠抢。吴云呐，子虚，这就是你大大的不是了。将你父兄之仇一报，也就是了。你不该涂炭终身，残害百姓啊！只恨当初放你走啊！哦，听贵人之言，敢莫与那吴云相识么？当年那伍子胥被逼
无奈逃离吴国之时，我们曾在长亭相会，结为兄弟。啊，愧上我也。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啊，老张，我有意收拾一方，劝其退兵，你看如何？你若休书，我情愿前去下书。哦，老张有此胆量，有此胆量。好，好，好，如此借问方一用了，待我与你去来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待我先我去。
好了，就烦老张将诗信下于那乌云营中。我去下诗，顺从就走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多谢老张，臣那是国破家亡，看好他，要将之首，万匡难。身叹胡雪，生死不足惜，门上哪位在？做什么的？烦老通禀申大夫差我前来下诗。侯主，是是是是是，齐元帅申包去派人前来下诗。申包去。传，是，随我进来。是是是是是是。小老儿与元帅叩头。你是下诗人？正是，申大夫有诗信呈上。呈上来。是。果然是包叙贤弟有诗信前来，待我撤开衣冠。传我，我已被
为了楚国的百姓，还是退兵为好啊？Oh!
去，大功成就，我楚国的百姓得以太平，朕那是家贫出孝子，国乱贤忠臣。Oh!
镇运烟雨西流红，孤王独占西秦地，囊括山河谈笑而容。丞相伍子胥为报父兄之仇，借来吴国人马讨伐楚国，想我秦楚两国乃亲家之谊，叫孤甚是担忧。今当早朝，内侍奴婢在，斩放了龙门。遵旨。大王有旨，斩放龙门呐、啊！楚国大夫申包胥求见呐、啊！候着，启奏大王，楚国大夫申包胥求见。申包胥，正是，宣他上殿。遵旨，大王有旨，申包胥上殿。我不灭。
至秦庭一把哭诉一番，他若是发动人马，还则罢了，他若不发人马，我就是哭死啊，还我就是这个楚国大夫申包胥前来借兵，是我家大王不肯。真没想到啊，那申大夫竟在宫门外是放声大哭，哭得他饭也不吃，觉也不睡，这都好几天了。我家大王闻得此信，也是深受感动，命咱家前来听他说些什么。正是要知心腹事，但听口中言。Thank you.
见大英。哎，您慢着点，慢着点，慢着点，随我来，慢着点，好样的。整顿人马，即刻发兵破五将。